这课不许的。老板娘找他有什么事？我怀疑他外面有女人，你看证据都被我找到了。哦，原来他在这儿。哎，老板娘，这条底裤呢是上次我们公司年会的游戏道具来的，原来在刘总那儿，怪不得我们一直都找不到啦。老板娘，你想走了是吧？哎，我送你啊。待会儿呢，老板回来，我叫他立刻打电话给你啊。弟弟，我要洗衣服了，你哪些衣服要洗的？哎，都给我吧，这个要洗好。嗯，这条也洗。这条底裤。小虾米，小虾米，你骑的什么马呀？小虾米，你就告诉叔叔吧，你骑的什么马呀？你傻呀你，我骑的是枕头。小虾米，不许没礼貌，快叫爸爸啊！你傻呀，快叫爸爸呀！原来我真的不是爸爸亲生的。你想什么呢？快叫爸爸呀。爸爸。啊？什么呀，有客人来了，我是让你去叫爸爸。啊？我说我爸爸怎么能长得这么丑，哦，你怎么能这样说叔叔呢？快认错！其实你长得挺帅的，光头也蛮可爱的。我是让你认错，没让你说谎。哦，小朋友，想动吗？嗯。你老看我干嘛？